我三梅，过几天有台风了，刚刚也是风暴过后了，所以都要出来赶海看一下，待会有什么捡漏的。走，现在潮水刚刚退下去。哎呦，让我们过来海草堆这边看一下有没有发现了，因为刚刚风暴过后啊，哇，这里有个。哦，这个是空的，不要了。你看今天的风特别大，也听说过了几天有台风了。哇，这里发现了一只普通蟹。先我们掺点水一下。这个兄弟可以，这个拿回去煲粥特别好吃。收了。哇塞，这个是什么？一个大家伙！你看，风暴过后，一些螃蟹都出来觅食了，看到吗？哎呦呦呦呦！又过2天又有台风哦！哇，你看，这个个头可以，收了啊！麻烦，我忘记带绳子过来，我先把那个海草放在这个头里面，以防它待会打架之类的。收了。哎呦，这个是什么？又有一只啊！看到吗？又有一只。好，哇，这里有几个鲨鱼。这里又有。哦，这个是小螃蟹。又发现一个了，哇，又有一个，看到没？逃了！哎呀，哈哈哈，又是这个是青口味什么的，长在那个被那个大浪冲上来了，看到吗？这一堆都是，看到吗？这个的话比较小个，留在这里慢慢长大了。不要它了，继续找。哇，怎么回事啊？这是浪花蟹来的，看到吗？死掉了，忘了，不要。哦，又发现了一只大家伙。先拿那个海草，先这里先，它会打架的。哇，这只厉害，我看到没？哇塞，这应该有1斤左右了，收了。今天忘了带绳子来，没想到遇到这么多螃蟹。先弄它。哦，想夹我，你看，想夹我，那，哎呦，可爱型。哎呦，又发现一个，怎么搞啊？这么多惊吓！哇塞！今天风暴过后过来赶海，过几天又有台风，你看怎么回事？都跑到岸边了，收了。哇，又有一个，看到没？
哇，今天怎么回事啊？哦，这个钱都掉了，你看这个可能打架了，看到吗？哇，断了好久了，两个钳子，收了。哇，怪不得这里那么多金线，你想一下，壳都在这里了，你说怎么回事？啊，这把蜕壳蜕了多久了？看到没？哇，这个是什么？又有一只，给大家，走，继续走。潮水已经上来了，没办法继续赶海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有喜欢阿梅的视频，记得在下方点个关注啊！下期见，拜拜，回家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表妹哦。今天是大退潮啊，走下去赶海了。这里有一条鱼，这个是不是鱼？这个是花鳗。哎呦，跑得好快哦！看，这个头不错哦。哦，这个我不敢动手。来了，走起！哇哦，一下来就被我碰到一条这个家伙。值钱的哦，180块钱1斤。走，继续找找，一下来就撞到了。哦，前面有东西撞水。哇！这里两条。哦，看，黑白斑点，这里全都是黑斑点。小群里来的吗？我是不是打扰你们的好事了？不好意思了。哇塞，哎呦！水被我弄浑浊了，还在这个位置。哦，在这里。哦，这里。哦呦，哇哦，这个头不错，成年的了。哦，哇！哼，哪里去了？这里还有一条鱼，我先抓这个。哎呦！看到哪条抓哪条。我之前有被这东西把手指甲都咬破了，所以说我现在都不敢动手了。哎呦！要是手的话，它肯定咬了，因为它直接在我这些钳这里兜圈的哦。走，去找另外那一条。看，在这个位置啊，在这里吗？哦，这里。咦！我要把那给丢晕了。这条是，这条是鲈鱼来的。哇，晒得特别新鲜，带了吧。哎呀，被我弄丢了。这是啥？哦，一颗螺。
哎，难道跑了吗？这里有一个是啥？我说真的，不敢下手。哎，这里有一个，哇，这种的还是比较好吃的，紫色的。哎，这里也有声音哦。哎呦，3个螺，3个品种。今天的收获还不错，已经是大中午了，回家吃饭了。如果喜欢阿美的视频，可以关注一下，咱们下期见了，拜拜。